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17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总统蔡英文嘛伫推特发文讲，忙讲这场日本的地震唔通造成上大的伤害，嘛讲若是有需要，咱台湾会提供协助。今仔早起，嘉义县消防队的特殊队嘛已经准备好势，随时会当出发去日本救援。它就会发出警报声，它会有震动。一感受到地动时发出声音，这是为着提起搜救人员，余震来要赶紧撤离，阁有4名侦测的器材等设备，嘛逐一来清点检视着使用功能无问题。日本东北地区台湾时间16号暗时10点外发生规模7.4的大地震，奉中央指示，嘉义县消防局23名特殊队员拢已经准备好，包括个人装备跟重型的一个搜救器材平时就已经有集结好了。好，那个再把这些装备做出来集结，再做一个确实的操作跟那个状况的一个检视那目前检视都没有问题，我们随时准备等待来消防署来征召。县长嘛到场来视察，提醒队员伫咧救人同时嘛要注意家己的安全，嘛答应未来县府会成立专职的救援队，提升着设备阁有能力。那台湾在这次的疫情里面，日本也赠送我们很多的 AZ 疫苗，包括过去的311的整个日本的强震，台湾对日本伸出的温暖的手，那让两国之间的情谊更加坚定。总统蔡英文嘛伫咧推特用日文来发文关心，讲知影日本搁再一届有大地震，搁是伫咧东北地区，互伊心情真震动，希望伤害会当降到上低。嘛讲台湾甲日本非常的好，两国徛做伙，若有需要，欢迎会当甲因讲。日本的留学生也好，侨胞也好，是没有受到影响的情形台日关系的友谊互助，那这个是一个共善的循环。那这样的情形如果发生的话，我们一定会给予最大的支持跟协助。搜救人员讲，所有的装备兵力要定期咧检查，只是做一次确定会当用，只要接到通知，就会当随时出发去日本支援。记者王刘婷、陈显坤嘉义报道。来关心疫情，今仔咱国内无本土病例，有91个境外病例，大多数拢是对南亚甲东南亚国家入境。另外，这几天开始有3月初7入境的民众该度隔离。指挥中心即马嘛调整自主健康管理期间，做快筛的时间，该做第2天就爱做1届，第4天搁再验1摆哦。咱来听指挥中心下晡上届新的说明。没有本土的案例，也没有死亡的个案。那境外移入的个案就比较多，是有91例。那近来还是那个趋势，还是南亚跟东南亚的班机来的那阳性率是相对的比较高一点。这1-2天开始就陆陆续续就有人在会等于是解隔离了或解检疫。我们现在建议在解隔自主健康管理的第2天就做一次的快筛，然后第4天再做一次的快筛。那中间或是在结束前有任何的症状，那一定要用双向的简讯或是电话跟卫生单位来做联系。继续来看健保部分负担的调整方案，卫生福利部早暗预告，原本免部分负担的慢性病药单，即马头1届提药会收费，第2届、第3届是维持唔免收费。未来急诊若是轻症去大病院，上济是当收800块，佮再加上挂号费，可能就要上1000块。佮有未来检查检验部分负担会增加。新的规定上紧今年上半年就会实施，一年健保大约是会当来增加107亿3000万的收入。有寡慢性病人到病院领药啊，阁无按时食，造成药的浪费，为珍惜药品主权。为服务健保署16有个部分负担调整草案，包含慢性病连续处方签第1摆调整，会比照一般药品收钱。基层院所药费100块以下维持免收，100块以上到区域病院医学中心收10%，上限200-300块。慢签第1摆调整也比较办理，按过第2、第3摆是免收。我们认为第1次的时候是使用者互惠的概念有，可第2、第3次我们还是给他回到说，病人他来长期使用药物的一个依赖性所以为了减轻民众的负担就没有收。另外，也调整急诊部分负担，若小感冒等到第4到第5级轻症，直接到医学中心挂急诊部分负担会收800块。第检验检查部分，即嘛是免收，按过未来会甲药品部分负担同款，拢设有免收范围，无经过转诊到医学中心会收10%的费用，上限是400块。
新制其实也会惩罚假日停诊，因为假日诊所停诊而不得已跑急诊的民众。健保署强调，唯独是医疗分级会鼓励地区病院假日开诊，那民众假日有看医生的需求的时阵，就用利用，互医学中心甲区域病院用回归急动症照顾工作。这草案有过期有14天，收集各界意见，若顺利上紧，今年顶半年就用公告上路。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罗西亚甲乌克兰的小姐两方关系冇淡薄紧张，外交部长吴钊燮昨日反映时有讲到讲，最近美国又计卖武器予咱台湾，互外界质疑讲部长涉密讲唔对话。也毋过国防部今仔是强调讲，所有军售案拢按照正常的程序来进行。俄乌冲突互国际更加关注台海局势，美国继续提供防卫性武器予台湾。外交部长吴钊燮进前透露，美方已经宣布对台军售，比这期有涉密记录。国防部副部长毕鸿飞17号前强调，所有军售拢按照正常程序进行，也指出美国未来对台军售拢是已经审查有算案。所以这摆军售案传出，就是国军上想要买，暗过美方迟迟唔点头的 AGM-158远距强力飞弹。从川普政府到了这个现在的拜登政府啊，目前有任何的进展没有？包委员正在进行当中，但是这个我不能在这边跟你报个详细的细节，因为这牵涉机密，是还没有破局啊哈？没有。针对幻象战机对海失事，可信率较低被放大检视，真侪议会观察后续是受台湾或者是转被印度，就此降低军售成本。毕鸿飞表示，幻象妥善率比全球平均值较悬，也未考虑转卖。不过，幻象失事也显示空军造成比无够的问题。国军5年来是不是应招到半数 F-16V 飞行员，引起大家关心。我保证，我们现在座舱比在现在台海之间所做的任何任务，我们是可以满足现况的。我经常来看我们的飞行员是不是一代不如一代，我跟你们报告，一代比一代强，这是我所看到，因为他所学的东西跟我以前毕业学的东西，它是不一样的。中机一直交代国军有战机驱离飞弹，监视追踪这手段。不过，若是强难交代，搁要如何应对呢？也引起议会高度的关注。我们海军事实上，在每一个区域，只要有共建啊，在执行任务的时候，我们都是跟到旁边。做法上来，如果接邻区12海里，或者是有危害到我们区域安全的时候，我们海军已经考量事实要给国人知道。国防部执行2369亿的海空战力提升计划，委托中科院自2026年底完成武器量产。这摆采购办法也新增加有机法则，确保如期品质保证，应得到武器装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美国联准会昨宣布新利息一码，这嘛是2018年底以来头一届新利息。联准会嘛讲，今年拢总可能会调7届的利息，望讲会当来控制40年来上严重的通货膨胀。不计起价通货膨胀加最近俄乌战争一直咧继续，能源价格一直升悬。美国联邦准备理事会16开会决议，升息一码，也就是调悬0.25的利率。Economic activity expanded at a robust 5.5% pace last year, reflecting progress on vaccinations and the reopening of the economy, fiscal and monetary policy support, and the healthy financial positions of households and businesses. Although the invasion of Ukraine and related events represent a downside risk to the outlook for economic activity, FOMC participants continue to foresee solid growth. 升利息表示，对真侪消费者甲企业的贷款利率会提悬。鲍尔表示，目前经济表现依然真强，应承受升利息的考验。劳动力的招人甲薪水成长应维持。联总会即马要做的是专注伫物价欠悬对美国家庭造成的影响，为了阻止目前是伫40年来上悬水准的通货膨胀，和基准利率慢慢转去疫情爆发进前的水准。今年算来去6摆会议按算拢会升利息，明年升利息3摆，搁暗示上紧5月开始减少资产负债表。That is just an early assessment of the effects of spillovers from the war in Eastern Europe, which will hit our economy through a number of channels. Highly uncertain, but you're looking at higher oil prices, higher commodity prices. It'll be
So that we think that will weigh on GP to some extent. 联准会预测今年通货膨胀率维持在4.3%，2023年降到2.7%，2024年降到2.3%。今年失业率预测降到3.5%，维持到明年。按算2024年小可升悬到3.6%。经济性消息利多鼓励，摩根大通一天企业幅度创1年以来上好，道琼工业指数、标准普尔价、纳斯达克综合指数拢浮起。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再来看咱国内的台中市北区有一个真出名的五岔路口，这车流量真大，交通事故各违规的事件嘛真多。警方伫2月中开始使用科技执法设备，结果1个月内就开出6863张的罚单哦。交通大队嘛讲，事故是有减少1成。乌托邦车祸倒伫咧涂骹，警察赶到现场处理。无到半点钟，2台汽车也伫咧同一个路口弄做伙。这是台中市北区出名复杂的5车路口，包括三民路、中德路、5权路3条交通要道拢经过这。民众开车、骑车经过路口，神经拢爱变好安。待转的问题啊，待转那个标示没有说很明确。但是我觉得大家遵守的话都没问题。乌色轿车行伫咧倒弯的车道，结果向正边头前开过去，全部拢伫咧警方的镜头之下翕甲清清楚楚。台中市警察局今年2月16号开始伫咧5车路口增设大量的多功能科技执法设备，结果1个月之内开出了6863张罚单。根据统计，以伫咧倒车道正倒弯、无行驶入去内外车道违规的状况上多，以每一项违规罚款600块起跳来计算，上少为国库增加411万块。根据我们的统计主要是因为在内侧车道以及外侧车道的一个转向，会先驶入内侧车道以及外侧车道，所以这个部分为主要大众提醒民众到这些路口的时候能够多遵守交通规则。台中市交通大队强调，开单毋是目的，科技执法了路口交通事故数量比前期减少10%。各路口头前拢有设置警示的标志甲告示牌，让驾驶人伫咧适当的距离之内会使清楚分辨，养成良好的驾驶习惯，也莫甲家己的钱袋作对。记者台中报道。高雄林武一间超级市场，互民众检举讲买到过期的猪肉，虽然业者解释讲是拍制品哦，也毋过并无过期，是员工在打标签的时阵，甲原本的日期砍掉的。也毋过卫生局稽查是发现讲，拍制了后新的标签顶头有无同款的日期，这嘛已经是违反食安法，上少是会当罚6万块。稽查人员伫肉品柜头前甲超市人员确认标签状况。高雄林武这间连锁超市，互民众检举，2月中买一盒肉片69块，原本当作有买俗着，想袂到煞是过期品，中打标签了拍制卖。卫生局接到通报去稽查，嘛发现同款状况。我感觉你无意思吧？内部人员疏失，那也当天做立即的改善。那针对整个流程跟制度呢，我们会做更进一步的这个改进。业者回示咧，公司内部员工疏失，表示肉品并无过期，是降价的标签将原本的效期砍掉，但顶代标签顶悬有新的效期，互卫生局对业者讲法无认同，因为业者将要过期的物件重新打标签搁卖，已经违反食安法，会开罚至少6万块以上。营养师嘛提醒民众买肉的时阵注意点加保存的状况，以免买到变质的肉。储存的温度如果说是不当的话，其实它可能造成一些就是食品微生物的一些增殖，可能会造成食物中毒的现象。但是一般的话，民众从外观是很难判别，所以我们在购买的时候可能要注意它这个就是冷藏冷冻的温度的变化。食到变质肉可能会造成食物中毒。营养师建议肉买回来上好分装保存，赶紧食掉。卫生局嘛提醒民众买的时阵要加注意标签甲商品状况，若有问题会使赶紧通报卫生局，互稽查人员协助厘清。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行政院最近通过公务大楼管理条例修法，红认定有危险的公务大楼必须限期成立管理委员会，也是推选管理负责人。今仔早起，民间团体开记者会表示讲，因支持强制成立管委会，啊，毋过认为讲政府嘛应该有配套的辅导机制。去年10月，高雄城中城大楼的火灾，造成至少46个人死亡。3月初，台中阁发生衰人的套房大楼发生大火事件，嘛造成6个人死亡，显示区的集合主体伫管理甲公共安全有真侪缺失的所在。
虽然行政院已经提出修法草案，强制要求有危险疑虑的公寓大楼，要赶紧成立管委会。不过民间团体召开记者会讲，干那各方面要求强制成立管委会，明显是无够的，应该要有配套的措施。不能只有光有所谓的强制跟处罚，最关键的事情是要有配套的辅导奖励机制，而且要同时也要配套来强化一些公安消防的权责。政府不能只出棒子，我们也要有萝卜。民间团体表示，行政院修法敢若限制有危险疑虑的公寓大楼是无够的，应该要包括所有无成立管委会的公寓大楼，而且除了限期成立管委会，甲处分的规定，阁要有配套措施提供辅导奖励、修理维护的补助等等，嘛要互管委会有必要的公安甲消防安全的职权，也阁有强化主管机关检查的公权力。像这个公共安全已经有问题的，你要求他内部要先制止，然后再改善不从的时候才报请主管机关。那这样子他怎么会呢？大家都违规，大家怎么会去自己制止自己呢？一旦经过指认是有危险的公寓大厦，要求他强制成立管委会，同步我们就会要求地方政府也要开始去进入去辅导，或者是委办专业团队来辅导。杨建树表示，修法草案已经规划相关配套辅导措施，嘛证定地方政府应该要家己办理，或者是委托专业的机构辅导协助危险建筑物成立管理的组织。若危险公寓大楼的认定会配合法案审议的进度，邀请地方政府研议了后来公告。地方政府若是认为有必要，会当公告扩大适用的范围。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去年的4月份，台中有一个7岁查甫囡仔，互细号的柔道教练涉事，甘参与通过纠正台中市政府佮体育署，认为这两个单位无尽到监督的责任。这个细号的教练并无证照，绝对104年就开始做教练，开班来教学生啊。去年4月份，伫台中，一个打只学柔道7岁查甫囡仔，去互细号的教练当杀几啊届，致死于死亡。监委调查认为讲，台中市政府甲教育部体育署无尽到管理基级运动训练馆监督的责任，长期欠缺丰富的措施，而且台中市府又在无证照细号的教练，从104年开始做训练站主要的教学者甲负责人，纠正台中市政府甲体育署。教育部体育署也没有积极活出这个积极运动场馆的管理机制，这个也是有缺失的。台中市政府事后也没有汲取教训，积极的辅导，所以我们纠正了教育部体育署跟台中市政府。教育局已经要求各校应聘请具有专长的教练或教师担任训练工作或社团活动指导。此次事件发生虽然不是因为场地所致，但是教育局将持续要求接用单位善尽安全维护的责任，避免类似事件再次发生。监委指出，台中市政府认为讲，这个案件是查甫囡仔自愿参与校外活动，甲教练个人的行为，出代志了后嘛无做检讨，甲责任是撒甲离到今年2月份，体育署整合地方政府纳入辅导训练场馆有485间，不过完成比早停事的敢若有128间，还佫有7×3拢总357间无办理。若教练证照管理的方面，无证照的人也是会当继续来做教学，造成真大的问题。如果用人单位他并没有要求具备证照资格，那些无证者就像核心教练，他还是可以去教学跟开课。那唯一有被严格判定的，其实是这些体育班的专任体育教练。监委嘛指出，教练在训练的过程当中，甲暴力合理化来做教学，涉及抵触儿童权利公约。根据教育部的统计，国校啊校安的通报，运动休闲的事件有6成是发生伫国校啊。呼吁政府都要重视国中、国校啊，也有学龄前的囡仔参与运动的安全风险。体育署对监察院的纠正，目前是也无做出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乌克兰南部重要的港口都市马里坡已经被罗西亚军队包围，当地一座轰动作是避难所的县院马轰炸，伤亡目前佫唔知影。另外，北部的都市切尔尼戈夫有10个民众喺排队的买胖，嘛被罗西亚军队枪杀。美国总统拜登嘛头一摆对外来表示讲，发起战争的罗西亚总统普廷是战犯。
对这段乌克兰电视画面看到，在北部城市切尔尼戈夫有平民死亡倒伫咧涂骹。报道讲，这个人迄当阵排队伫咧买面包，互俄军射杀。美国驻基辅大使馆伫推特甲 FB 打文讲，俄军伫咧遮开枪射杀10位排队买面包的人，不过顶头无附证据。路透社也讲，无法度确定是真的也假。俄罗斯也无回应。伫南部的马里坡这间病院内面溃万人，怎么变做急救中心？有3颗病房，一个太平间。马里坡和俄军包围，30万人无水、无电、无天然气。副市长奥罗夫讲，俄军攻击因一个已经改做避难所的局域，伤亡不明，内面大概有1000人到1200人。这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甲国际刑事法庭对话，也对美国国会两议发表视讯演讲，希望涉金辖区对俄罗斯实施国家罪制裁。Хіба це забагато? Це врятувати людей, гуманітарну безпольотну зону, умови, за яких Росія вже не зможе щодня і щоночі тероризувати наші мирні міста. Якщо це забагато, ми пропонуємо альтернативу. 美国总统拜登无讲要涉金辖区，只个拿宣布提供8亿美金的军事援助，也第一遍讲俄罗斯总统普京是战犯。俄罗斯方面真无欢喜，讲拜登的言论无法度接受，也不可原谅。公司新闻吴文玲编写。华人要家己的焚化炉本色拢是依然斗相共烧，也毋过因为疫情，本色即马是愈囤愈多。华人馆长希望讲依然使来增加烧本色的量，也毋过依然关的环保局是讲目前有困难。这是花莲市粪扫的掩埋场，怪手当咧甲这粪扫做处理，再搁用卡车甲载去别位也甲囤起来。目前的数量已经达到3万外包，若是无甲烧掉，恐惊甲无位通囤咯。我们每天大概有63到64公吨的量，那么多的量堆置在垃圾场，那假如说出不去，会有很大的问题。因为花莲粪扫拢是送去宜兰的基里港去烧，原本一港是100栋，不过最近因为疫情有较松透，出来佚佗的人有较侪，粪扫嘛对咧变侪，所以讲馆长施真伟，佮甲宜兰县来要求，希望讲会当提高到130栋。昨天听到的消息是它已经停录了，所以大概目前就是持续30。之前有余裕量的时候，他们会进行一个比较滚动式的检讨修正。宜兰县政府讲，基里港的焚化炉拢总有2粒炉，逐工会当烧600栋。不过伫岁修的时阵，干那1粒炉咧运作，加上基里港的焚化炉佮用到115年，佮要停止使用，无法度过来斗3工。宜兰县内的家户垃圾大概一天是420吨，退休期间每天只有一个炉运转，大概处理300吨，我自己也就会不够，所以说我们会去减少花莲这个处理量。目前花莲的粪扫已经囤180万吨啊，县政府和台泥合作的水泥窑，上紧嘛要到明年的6月才会完工。伫这段时间，干来当继续来甲粪扫打包，呼吁民众个粪扫减量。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东县，这礼拜要办铁人3项的比赛，路线会经过东海岸公路的富公路段，也毋过车北有一只贝里斯的货轮伫附近靠打。这礼拜就要先甲船顶的物件搬落船，买来出动超级大型的吊车、甲货柜车，有可能会去影响到这场3000外人的比赛。也毋过，主办单位佮工程单位拢表示讲，已经有做好安全的措施，嘛且用路人、甲选手都爱注意交通指挥。台东县社乡生活运动协会发出紧急公告，这周末举办的2022普悠玛铁人3项比赛，因为时间甲路线，拄好靠岸伫富公海岸的贝里斯货轮要将货柜卸落来。工程单位申请第11线东海岸公路富公路段500公尺一个线道的管制，主办单位请选手过路爱设置。这个路段基本上选手减速之后，这个成绩的部分会影响到这个400-500公尺的赛道这样子。主办单位表示，这摆参加比赛选手有3000人左右。这段路段是脚踏车比赛爱经过路段，因为货轮靠岸处理单位也伫19-20周末要电开货柜货轮脱离工程。工程单位表示，会伫沿线安排交通管制人员，请选手甲用路人依照指挥过路段。也有可能一些大型车辆会进出，那原则上我们会先引导自行车队先通过之后，我们再开始进行大型车辆的进出。
这货轮目前施工单位咧做大型吊臂组装作业，已经咧做交通管制，也车用路人甲民众经过时阵唔通放弃停留，则被妨碍交通。记者综合报道。云林河尾往岛南步花的道路，最近因为附近的花是开甲真水哦，真侪人拢走去遐看花翕相，也毋过有一寡民众车拢乌白停，是真危险。河尾分局嘛表示讲会加强来处理。穿学士服、骑奥多摆伫咧云林河尾往岛南的步花边的道路来回翕相。毕业生趁最近黄花风铃木开甲真水的时阵来翕相纪念。毋过这段路车辆真侪，车速嘛真紧，所有部分民众违规停车，甚至是徛伫咧路中央翕相。就一定会看有没有车经过，要不然有车经过，我们站路边很危险。如果你像这路已经在小了，你车子又停下来，可能就会造成当地的一些民众的一些不便啊。警方表示，最近这个路段黄花风铃木是开甲黄隐隐，平常时就吸引不少游客来这翕美景。毋过，所发现有部分民众为着方便违规停车，也是规个人徛伫咧路中央翕相，即马拢要加强处理。去年我们就针对该路段违规，大约取缔了近10件。依道路交通管理处条例48条，行人是不能在道路上坐或蹲立。如果有违规是会受处罚，处罚金额大约在300元。警方表示，因为这个路段无宽，车辆嘛较侪，若是伫遮违规停车，正高会造成交通意外。警方嘛伫咧花季期间加强巡逻甲处理，呼吁民众就一定要遵守交通规则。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学测有真侪学生啊，拢无签名，逢考1级分。大考中心目前统计，只有一科无签名的学生啊，就有3990来个人。部长潘文忠嘛讲，因为违反规定，就是爱扣分才公平，也毋过会甲对学生啊申请学校影响减到上低。检讨大学考试招生申请的问题，教育部提出28页的报告。国民党立委认为讲，应该若是伫咧交代这个过程尔。立委林奕华讲，学测有甲5766张答案卷无签名。大考中心公布考生的人数，一个科目无签名的占上济，有3996个人。伊认为大部分拢是数学 A 即科的考生。数 A 来看，如果说他考试的人数是79834的话，大概等于是5%未签名，也就是呢，20人里面呢就1个人没有签名。不一定是数 A 啦。那如果不是数 A 好，那就可能几个科目但是我认为大部分很有可能是数 A 啦。部长潘文忠解释讲，3996个人无一定拢是考数学 A 的考生。不过林奕华强调讲，3996个人无签名，证明宣导无够。今年数学 A 伤过困难，分科测验无考数学 E。立委张廖万基问讲，分发入学采计学测成绩的时阵，所谓用上少法来处理，敢是代表考60几分的1级分？积分不可以用0点几嘛？对。那这样的概念，学测的1级分跟分科测验的1级分是完全不一样。所以现在目前也都朝向用分科测验的最低的方式来考量。潘文忠表示，违规扣分嘛是成绩的一部分，实际反映出考生伫考试的表现，若无对其他的考生嘛无公平。大考中心3月底就会公布，若分科测验确定会加考数学 E， 今年7月份考试招生结束了后，会建议实施的学年度。若敢要恢复考国文甲英文，是爱国评估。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少子化的问题真严重哦，虽然政府提出对策，也毋过效果是真有限。最近7档的阿婴仔人数嘛已经对21万人减到15万人咯。医护团体佮跨党派立委是呼吁行政院应该爱成立少子化的专职机关，真正把少子化的问题当作是国安问题来处理。婴仔伫医护人员协助之下平安来到这个世界，不过台湾的少子化问题严重。2015年也有21万外囡仔出世，不过到2021年只剩15万外人。整体人口结果，各为2010年开始出现出生比死亡率较低负成长。在我出生的那一个年代，我们平均1年的新生儿大概有40万嘛，哈。那后来就变到20万。一般的民众、孕妇、小孩子的照顾，还有包括说这个妇产科医师、儿科医协会这些儿科医师们怎么样共同来照顾。
为解决少子化这项国安危机，政府这几年来一直投入预算甲计划，不过低生育率的现象好亲像无得到缓解。立法团体认为，这是因为相关政策无法向政下规划也无够周全。根据立法联盟调查，在因减轻家长负担的育儿政策当中，不少人认为赋税优惠、公共化托育服务、育儿家庭买厝优惠这政策也个能够精进。建议学共款付少子化困扰日本共款成立专职机关。如果没有这样的横向整合，各个部会只是回头去执行他们自己的业务，然后拿出来报告啊，那这样其实的成效是有限的。就小孩生育本部这件事情，它是一个特别机关，然后它其实是可以跨部会去整合一些政策。去年就开始筹备说，到明年它会正式拉出一个叫做儿童家庭厅，有多方面的这一个因素。我们都要面对，也确实是一个严峻的挑战。有各种的方法跟建议，我们都会予以参采。立法团体号召跨党派立委呼吁行政院整合各部会资源，各定期检讨政策成效，同时应该爱将育儿家长的需求列为政策优先。行政是回应任何少子化相关意见，拢会参考采用。记者综合报道。过来第三档疫苗的注射率已经超过4成。那靠中基病院今日嘛发表过来头一个第三档疫苗的研究，发现讲不管是注莫德纳、BNT 还是高端，对体内抗体增加效果拢袂歹。注第三档卖讲来对抗奥密克戎病毒。研究人员正斟酌咧做试验，望会当了解国内新冠疫苗第三剂注的效果。那靠中基病院伫去年年底做340个医护人员，伫注2剂 AZ 疫苗了后，才个以莫德纳、BNT 还个高端的2倍接触单元疫苗来做第三剂追加剂，观察受试者伫注1个月了后，免疫生成性的分析，还个有不良的反应。mRNA 疫苗追加剂接种者呢，它抗体上升的幅度是比用蛋白次单位疫苗来的比较高一点。但是施打后1个月一样，我们如果看它的 T 细胞免疫反应呢，在4组之间都也是有明显的上升。根据研究，无论是使用倒一种厂牌的疫苗，拢会当有效来提悬受测者中和抗体的浓厚度，达到有效的效果，嘛会当有效来对抗奥密克戎的变异株。也若讲注第三剂疫苗的副作用，以莫德纳的这个副作用的比例上介悬。如果有打这个追加剂的话，大部分都能够有效提升他们的这些人的免疫性，所以第3剂疫苗的施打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对于这个新崛起的欧密克戎变种株第3剂疫苗的施打能够有效提升它这个抗体的这个量，还有它的品质。对这个目前在全球流行的病毒株，一个首次最完整的这个病毒的综合抗体的这个分析跟评估。那也证明我们台湾的这个生技的实力哦。那靠中间强调讲，望望这边的结果对台湾进一步推动新冠疫苗有帮助，嘛建议民众伫注2剂疫苗了后，让3个月至6个月会当来注第三剂疫苗，通来提悬保护力。记者综合报道。2050净零排放是国际趋势哦，咱的政府嘛有设置目标，国发会伫3月底准备要公告净零排放的路径图。也毋过哦，环保团体是认为，台湾想要伫2050年做到净零排放，应该是真困难。蔡总统去年4月宣誓台湾2050要达成净零碳排，要怎做？国发会原本是讲今年10月要提交净零排放路线图，佮延到去年底，后来佮改到3月底。环保团体指出，目前政府对未来30年用电成长率的规划是1.5%到2.5%，尤其是2.5%的推高，若讲想要达成净零，恐惊高难度。目前这2.5%的话，其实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成长率的一个设定。我认为说，用电成长率若是真是2.5%的话，基本上是不可能能够达成那个净零的这样子。环保团体指出，运输部门占国内整体排碳大约是14%，是第4大排碳部门。要减碳，就要来发展绿色运输，佮稳固电动化。其中，伫电动机车方面，国际能源总署建议2030年市面上卖占比要达到8%，但目前台湾设定的目标非常小急。那我们目前只有设定目标是3.5%而已，这是非常不如这个国际趋势的。
另外一方面，国发会甲经济部16号下暗嘛，甲产业界包括石化、钢铁等等进行第一场的座谈。针对国发会拍算3月底公告净零排放路线图，工商界表达乐见，希望政府透过政策指引企业顺利加碳转型，包括鼓励配置再生能源装置、辅导建立搬查能力等等。有关排碳爱付出代价这件代志，企业界期待爱避免上重的课税。记者们曾志成台北报道。来看台南西港的金沙里有一条花旗木步道，逐当的3、4月份拢有真侪游客会来遮看花。西港区公所嘛请4个参与社区营造的社造替代役来设计3座的装置艺术，布置这个步道，咱做伙来欣赏。看水样式的花蕊开满规树头，一片一片的花叶啊，不时予风吹落土。这是台南西港金沙里的花旗木步道。即阵花旗都要到，公所特别请替代役斗阵来做社区营造，设计装置艺术。我之前是有做相关的就是社区营造的课程，之前是没有做木工这一块，那就是今年做就是有来当社造替代役，然后做木构架这一块是觉得蛮有趣的，毕竟困难还没开始啊，对啊，组装的部分还没开始，这样还有很多一些榫接的部分还没讨论过啦。这4位替代役较早拢无做木工的经验，不过因拢真认真。这回所有的设计拢是甲师傅做伙讨论要来完成。不过咱嘛是爱到边仔甲伊看要安怎做啦，阮就甲伊协助。有时因为做这个工课，有一个美角的所在，都毋是讲查体啊、久久的就好。袂晓的所在，咱来甲伊讲。伊年轻人有年轻人的意见，咱就大家互相来搭配这样子，尽量用这个工课甲做好起安尼。虽然目前还未完工，不过这4位替代役为着步道有新的装置艺术，做伙激头脑来设计，大家拢真期待，也希望社愈侪人来观光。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有一对才30外岁翁仔某，两个人拢真爱看册，所以就伫台湾上南边的恒春开一间独立册店，望讲用因家己的力量来推动一个在地交流的平台。因是真有心哦，那么做伙来了解因安怎伫地方打拼。因为介看册，这对这30几岁少年翁仔某，竟在全台湾上南边的恒春开一间独立册店，以在地经营的信念，望册店成做一个交流的空间甲平台，要恒春大大小小艺文活动有小甲合作的机会，为地方尽一份心力。恒春半岛就比较少这样的空间，所以那时候就突发奇想，那就开了这间书店。那一直到现在都会觉得说，这个书店它其实。也许它的收入并不是在书本的利润上，而是我们借由这个书店的场域去做很多的延伸。我觉得恒春有因为他们的加入变得更好，然后也被看见之前很多没被看见的地方，像是古城啊，一些人文历史，那就可以透过书或是文本，用更亲近的方式去跟就是来这边旅游的人介绍。也若讲到这间册店的选册，嘛有一定坚持，主要是以在地文化、地理、生态相关，嘛有历史、人文故事。除了基本的卖册，嘛提供艺文空间，兼卖简单的料理。头家娘讲，望透过这个选册，牵起人甲土地缘分，让册店愈开愈有意义。我这方面的收入，并不是只是在金钱上的收入，更多可能是跟地方上的连接，跟人的缘分的这样子的连接。那我觉得这些收获是远大于实质上金钱收入的。这对热心的册店头家甲头家娘表示，要经营一间独立册店，本身就是一件真无简单的代志。即马两人的心态拢已经放甲真开阔，讲趁钱毋是第一重要，将希望也是互愈侪艺文团体来带动在地，期待艺文的澎开，会当继续充满伫恒春古城这个旧城市。记者综合报道。罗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和太空甲天文学界是真烦恼哦。因为目前的国际太空站是美国甲罗西亚合作，本地使用的期限是要延到2030年。也毋过战争造成美国甲罗西亚的关系真紧张，嘛有可能会去影响到太空研究。
自1998年11月，俄罗斯的苏共和太空舱升空开始，包括美、俄、欧盟等11个国家投入资源参加，可以成做人类有史以来地球轨道上上大的人造飞行体。23年来，国际太空站伫咧各领域的科学研究做出正大贡献。МКС делится на два больших сегмента – российский и американский. Также в составе станции отдельный модуль Европейского космического агентства «Коламбус» и японский блок «Кибо». В космосе границ нет. Космонавты и астронавты могут свободно перемещаться по всей станции. 伫新的太空站计划提出来了，国际太空站结束的时间也被提出来讨论。俄罗斯伫2021年宣布，伫2025年要退出 ISS 计划，家己去新的太空站。美国太空总署 NASA 也决定，但2024年新的月球问号太空站升空了，就和 ISS 伫咧2030年度假，并且伫2031年1月，可以重返大气层了，家己下来。不过，即马俄罗斯伫乌克兰发动战争，那是和东欧地缘政治出现重大变化，也打乱国际太空站的计划。针对欧美连续提出制裁，俄罗斯也提出有关 ISS 的反制措施。太空专业新闻网 Space.com 的报道讲，俄罗斯对欧美的反制措施之一，就是测量 MK4 的引力，那呢太空站就可能提早下来，而且会下个度嘛唔知。Space.com 的文章也讲。已经过身的美国总统甘乃迪，伫咧年内甲迄当阵的苏联领袖赫鲁雪夫的例，讲伫咧冷战高峰核武强权紧张对峙的时阵，甘乃迪甲赫鲁雪夫透过配镜甲见面，所讲的毋是地缘政治或者是核武制裁，而是两个国家要安怎合作，和人类去咧月球。地面上的冲突对立，无一定会影响到太空领域的合作。不过，东欧局势若扩大，这种合作的精神加减会受影响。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下晡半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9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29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32度；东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27度；马岛地区上低19度，上悬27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